台湾地区的副领导人当选人赖清德呢，在3号的晚间抵达了美国纽约，在4号的一早呢，搭乘火车抵达美国的华盛顿，并进行了为期5天的参访。媒体报道称赖清德此行的重头戏呢是出席华盛顿1年1度的国家祈祷早餐会。香港中评社呢对此就发表评论指出，农历新年刚过，美国与台湾的互动令中美关系两岸关系再度拉响警报。台湾当局呢称赖清德是以个人身份应邀参加美国民间团体主办的活动，试图要淡化赖清德此行的官方色彩。但是这是1979年之后台湾地区副领导人当选人首度到访美国首府国台办发言人马晓光呢，在2月4号就赖清德访美应询表示，一个中国原则是中国同包括美国在内的所有国家发展关系的根本前提和政治基础。我们坚决反对我建交国与台湾地区进行任何形式的官方往来。美国应该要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的规定。我们再次正告民进党当局，台独是历史逆流，是绝路，任何人任何势力妄图挟洋自重，必将自食恶果。心怀两岸，快意锐评，我是吕露，下次再会。